日上午9点多，中台卡努影响下，阳明山小油坑不止大雨下不停，眼前雾蒙蒙，还有强风也阵阵而来。上午10点前，最大阵风来到11级。目前它已经进入了我们北部跟东北部的近海。那另外在陆地上呢，也对我们的北基宜这几个地方呢构成威胁。目前卡努台风移动缓慢，而路径也稍稍偏北移动。周4到周5距离台湾最近，影响最剧烈，但因为导引气流进入比较弱的地方，路径移动存在不规则机会。气象局预估暴风圈出陆时间恐怕往后延。我们看到它暴风圈接触陆地的时间可能会在中午过后这个要视它实际的行进状况而定。气象局预估卡努的暴风圈可能在傍晚过后才会出陆，不过跟过去类西北台相比，2013年中台菲特跟卡努相比，距离台湾是比较近，但强度稍微弱一些。不过两者都不是西北台，因为中心没有经过台湾跟澎嘉屿之间。有气象粉专分享，卡努已经小轰，台风上方干燥，云型呈现东西向，表示高压依然顽固，干空气入侵加上结构调整中，目前稍微缩起来，形态不对称，南侧肥厚，风雨最强的时刻还没到。周5开始，中南部的雨才是重头戏。那距离台风本身比较近的大台北地区呢，其实降雨的范围是比较广的。距离台风比较远的中南部呢，在晚上西南风增强之后它的雨势呢反而会比北部来的更加的明显。从风力预测图来看，双北、基隆、北海岸都要严防10到11级强阵风。南端恒春半岛虽然离暴风圈最远，但因为受到角鱼效应，南屿绿岛、恒春半岛反而有最强偏西风，阵风最大达12级。周5过后，卡努台风远离，气象局也特别提醒要注意后续西南风带来的降雨影响。TVBS 新闻综合报道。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